虽然不存在，但是显现。如果想买做的话，那你会做好吗？若想内容的话，那你会去？Who takes responsibility for the action we are doing? Where does happiness and suffering come in?Invite all of you to stand up and join me to welcome our distinguished speaker tonight. Please be seated. Dear Venerable Rinpoche, distinguished guests, ladies and gentlemen, on behalf of the organizing committee, first of all,I would like to welcome Tanpo to Sydney University to tonight's talk. Distinguished Tanpo, when I got to know I will be MC for tonight, I've checked briefly Sydney U's website. There is one sentence caught my attention. It says,Here, Sydney University, it is a place to make things happen. It is a community of excellence, a community of impact. Tanpo, I think this sentence reflects very well on your talk tonight, how Buddhism sees the material world. Not only because your topic is current and dynamic, it is so closely linkedto our day-to-day lives. It has such an impact on how people see, choose to see, view, choose to view, value and choose to value their life, and all others happen to be their life. At this point in time, I would also like to welcome the chair of Sydney Uni Buddhism Society, Ms. Alice Kang, to address a welcome speech on behalf of Sydney University. Welcome. Oh, wow. Look at this hall. A very good evening to Kenpo, Sudarje Rinpoche, distinguished guests, professors, teachers, and all Dharma friends here tonight. On behalf of Unibodhi, I would like to give my warmest welcome to Kenpo, Sudarje Rinpoche.We're all extremely grateful to have you here with us this evening. I'd also like to thank everyone for joining our wonderful event tonight. I mean, it's Thursday night, right? I totally understand. Some of you probably had to make the ultimate decision to sacrifice shopping night to come here. Oh no. But without all your keen presence here tonight, this hall wouldn't have been so filled with vibrant energies.The perfect atmosphere to learn about the Dharma together and to absorb the wisdom that Kenpo Sudarje will share with us. So as previously mentioned by Grace, today Kenpo Sudarje will be sharing with us his wisdom on a rather interesting topic, the material world in the eyes of Buddhism. Dun dun. For everyone in this world, there is not a single daythat we do not interact with the material world. But have you really understood this material world that we're interacting with? How did this material world even come to be? Do we know? Of course you don't. So I used Magic Google and searched up material world because I was like, I don't really understand this topic. And this is what Google told me. Material cultures are artifacts,ideas and practices relating to material objects created or modified by people. It's funny how we are the ones who create these materialistic non-living objects,
Yet these non-living objects are the ones who have the power to influence or control our thoughts, our feelings, our emotions, and at times creating dissatisfactions within us. Makes awesome sense, does it? So for the next 2 hours, let's switch off our phones and switch on our minds. Close our laptops and open our hearts. Leave behind the business of the material city and step into the serenity of the spiritual world. Thank you. Thank you, Alice. Tanpo, Tsing University was founded in 1850. In its long history, this university has hosted a number of interesting talks. I'm sure your talk tonight would add a rather significant dimension, not only to the university, more importantly, to all of us here tonight. So everybody, please join me again to welcome Ong Khanpo to the stage.揭示某一个事物，因为我觉得佛教当中所讲到的所有的这些道理啊，完全的可以跟得上我们现在的人类的科学的进步。也许我们今天在座的人当中对佛教不太了解的人不一定相信，但如果你真正去研究佛教的道理的时候呢，才会明白2000多年前东方人类的思想是如此的成熟，他的智慧呢如此的这个先进或者说进步。我们现在实践当中的很多的知识呢需要更新，比如说不知道我们这边是否这样的，在我学习的地方过了几年之后，我们教课的教材的内容呢又要更新，又要不断的换一个新的知识。
还有我们世界上的一些仪式上的包括一些国家的政策也好，一些名人的预言呐、啊，过了一段时间呢，又不能用了，过期了，或者说是这个无效了。但是呢，古代的佛教的这些，不管是讲慈悲也好，智慧也好，我们的和平也好，平等也好，等等这些内容的话呢，到今天也是它具有如此的兴旋和活力。所以我很喜欢跟很多人直白的面对面的谈话。在谈话的过程当中呢，如果我的观点或者我讲述的预言有的话呢，可以我希望就直接点出来，我完全能接受。那这样今天我们佛教的无知观，也不得不说佛教的一些观点呢，揭示我们的无知世界。当依靠佛教的观点呢，佛教有有五种，金箍咒，还有唯识咒和中观咒。那么首先是我们从佛教的这些不同宗派的观点来，可能要看看就是这个无知世界的不同观点。我想以这个观点跟现代的一些科学的个别说法呢结合起来，就是跟大家分享。佛教的这四种观点呢，实际上是越上去它的见解越高，应该说最上面的见解呢可以能驳斥下面的观点。那么我们这样讲的是，首先是佛教最低层的有部分进步的观点呢，通常会优势重，因为他承认这个外在的世界当中有一个最细微的微尘，或者说离子，或者用一种物质呢，就是成为我们这个世界的基础，依靠它可以先显世界的万事万物的包罗万象的这些事物呢，可以呈现出来。佛教对物质世界的观点呢，不管是哪一个宗派，他会认为，我已经观察的似乎呢，这些事物都是存在的。但相信去观察的时候，其实我们所见到的、所听到的、所接触的这些事物呢，它不一定是真实存在的，它一定会是最后呢，不是我们所想象的那样的美好或者是真实。刚才我听到我们佛学社的会长说到，他现在在现实当中看到的很多物质呢，也是真实的，还是不是真实的？出现了很多非常可笑的事情。其实这样的可笑呢，我们佛教当中是最愿意抛弃的。有我想起了大概是600多年前的佛教的一位大师，叫做是龙清吧。龙清吧的一个原话呢，叫没拉弄的严重古本去，意思就是说呢，虽然不存在，但是现象无迹的现象，这是非常可笑的。因此呢，它也会受我们现在所接触的一切的物质呢，实际上是不存在的。但是呢，确实它是无迹的存在，无迹的现象，就非常可笑。因此呢，这一点我们非常有必要大家去剖析。从有部和进步的总的观点来讲呢，我们这个世界呢，实际上是地虽祸祸，也就是说地大虽大祸大凤大。其实这地虽祸祸呢，并不是我们现在认为的所谓的虽就是是性的，它的一个性质上，它具有一种坚固和具有一种粘连，或者说是它动摇，以及呢，就是它有文赫的这样的一种性质呢，我们这个世界的万事万物的一个基础。这一点呢，现在科学也是认为这个事物呢，依靠这个地水火风的四种元素而形成的，这一点的观点没有什么差别。有一个他们的观点呢，
就是说佛教的刚才两个优婆宗的人为，他们认为我们的事物呢，就是可以慢慢就是观察到最小的单位，也就是说一个法就是出了最不可分割的一个叫无分为尘或者叫寂为，那么这个是必须存在的，如果它不存在，那么就这个事物没办法现前，就相当于是现在的爱因斯坦的有些论点里面所讲到的，我们的所谓的物质，那么分子、原子，然后原子是核子、夸克或者是亚夸克等最细微的，现在人们经常观察的有一种几个夸克粘在一起的叫粘连的很细微的东西，那么这样的这种事物呢一定要存在，或者说现在物理学家认为是有一种场或者能量这样的东西呢，它是存在的，如果不存在的话，那么事物就没办法出现，他们这样认为的。这个时候我们有些人可能会想，怎么会是变成这么细微的东西呢，明明是看着我们的事物是真实存在的。当然佛教也并不是说我们现在看见的这种幻化的现象也不存在，不是这样的，只不过我们用智慧观察的时候呢，我们原来认为比如说一个瓶子，这个瓶子呢我们把它吹片以后呢，瓶子的不存在，就是出了一些瓦片，然后这个瓦片就是再分析的时候呢，它就变成了一些粉末，那么这个粉末再这样下去的时候，所以到了不可分割的时候呢，我们知道是原来我们人类的所谓的品质的所谓的品质的原来的这些组成材料呢，全部都是金茶而已，没有真实的品质存在，如果真实的品质存在的话呢，那么我们看这个分碎的最细微的这些无分为尘当中到底是哪一个是真实的品质，这个是会知道是我们原来制作的东西都并不是实是有的。我们看到外境的任何一个非常美好的事物，但如果你用智慧去剖析的时候呢，其实美好的事物呢只不过是我们的习惯性的一些执着和一些人类的它的一种结构的不同的一种形状而已，认真去观察的时候呢，所有的美好的背后呢，它只不过是一些分子组合而已，它的形状和颜色的稍微有些不同而已，因此呢所有的出入和美好的背后，如果去真的观察的时候呢，你会失望的。同样的观点，按照佛教有始中的观点，不仅是外境真实观察的时候没有，但是呢它可以现前，它的最小单位都是无分的微常，而我们的心识呢也是未来过去观察的时候最后不可分割的，有一种叫做是无分的心识刹那，那么心也是存在一个最小的这颗心，这是他们的观点。第二个，从唯识中来观察刚才我们所承认的这个迹象的微尘啊，实际上确实不存在，但是这种不存在的方法是什么样呢？有一个叫唯识二十颂，它二十颂当中呢有一种观察的方法，这种观察的方法，当我们所承认不可分割的这个微尘呢，它的上下东南西北六个方面呢，给它围绕六种无分的微常，当我们观察它的时候，中间的不可分割的这个微常有没有靠东南西北和上下的六个方面的靠近，或者是接触，或者是与它接触的这方面的方向，如果没有的话呢，那么这六个微尘就融为一个微常，这样一来的话，无数的无分微常呢，最后都变成一个，这样这个不能变成一切万法的基础，实际上所有的微尘全部融入一体的时候，最后也没办法形成一个微常。如果你说东南西北的六个方面的微尘跟它可以借助的话呢，那中间的这个微尘它还可以分的，它并不是无分的，它可以分六个方面的分，
所以通过这种方式来观察的四个，那么刚才就是前面两个观点所承认的这种无分为尘的真正的心识、真正的本体存在呢，是可以说是一种不正确的观点了。听懂了没有？今天我们这里转了上午一课。So today, I think this class is a physics class. You have to use your imagination. 有些对佛教的专用名词和物理方面不感兴趣的呢，你们可以睡觉。有一次我去一个大学演讲，有一个女孩子，我的当时演讲的时间是两个小时，有一个女孩子她刚来了，不到三分钟的时候睡着了。我很关心，我将演讲结束之前让她醒过来，一直没有醒过来，最后主持人来终结的时候呢，她才醒过来了。刚才我说。整个世界都是无妄为常的，但是无妄为常也不存在。那么我们学过无理的，有些人认为是一种能量存在的话，也同样有这种观察。我也在德国啊，在美国啊，遇到很多的一些数学家和物理学家，我对关于物质的最小的这种原则。最少的这个单位呢，也跟他们探讨过一些。其实现在的物理学呢，并没有就是确定性的存在还是不存在的一种定义，没有确定下来。他们的唯识中的观点呢，其实如果真正去观察的时候呢，非常相应我们的生活，因为我们的生活当中呢，有很多不确定的东西。每个人的这种他的情况不同，外在的美好和出路，或者说各种都情况不同。按照唯识中的观点，玩法都是由心来造的。那这样的时候，就像我们这个一切的现象啊，实际上是跟做梦没有什么差别的。按照这个。And everything is just like in our dream. Sorry. 按照这个观点，可以说是昨天以前的事情是昨天的梦，明天的事情呢，明晚上的梦。今天我们在座的人现在做正在梦，那这个没有任何理由就是说不是梦。关于这个问题，其实科学家呢也有同感的。早在400年前的笛卡尔，他是一个法国的著名科学家。他有一段话我给大家分享，应该很有趣的。他说我没有任何理由现在不是在做梦。他说我跟这个梦的这种现实呢，实在是没办法分清楚。而且事件的包罗万千，形形色色的这些呢，虽然是根本不存在，但是它会正在现前。他认为呢，有一个魔王，有一个魔在这里就是欺骗着我们，让我们呢让我们呢根本不知道什么是真的，什么是假的啊！就这一段话是笛卡尔的愿望。再说佛教的观点就是说我们现在的外在的所有的这些物质的世界，本来看呢它是一种无清法的方式来存在。但实际上是，这就是我们的心识。有些人可能认为不可能是我们的心识，但这一点，佛教的《华严经》当中就是这样说过。他说：“心如化物，是兰花注世间。”啊，这心就像是一个画画师，他兰花很多东西一样的，他呢会整个世界。所以这是佛教的观点。科学也有同样的观点，应该是在上个世纪，上上个世纪吧，大概是爱因斯坦，他发表相对论是1916年，但后来1919年的时候呢，爱因斯坦当时的
他的一些立论，相对论的立论呢，当时因为爱因斯坦当时相对论是以德国的语言来开始写的，后来英国的科学家天体和数学家有一个叫做是爱丁顿，他第一次1919年的时候把爱因斯坦的相对论的观点呢刚开始宣布于英语的世界，英语的国家，然后他就写了一本书叫做什么呢，物质世界的本性，或者是物质世界的自信。在这个书当中呢非常明显的阐述了我们外在的所有的这些世界呢，其实我们的分别念，我们的念头。他在这本书当中呢就非常明显的讲到了说是一般来讲实事求是的需求外知识无知的这些人呢不一定容易介入，但是事实上呢我们的世界的最根本的就是性，最首要的都是性，除此之外的全部都是用性来说是推出来的。因此这本书呢在当时的科学家呢应该引起了极大的轰动。这一边我想我们现在很多人的思维观念有所不同的，但是他跟他的我们佛教里面的万法为性造的这个道理呢，可能有兴趣的人呢应该有必要去思考一下。我们一切是用性，或者说是以前的观念呢我们认为是无知现有，或者只是用这个性呢就有相当一部分人是就有性的这个性是在后面。但是21世纪的这个科学家们呢他也是打破了这种观念，并且认为我们刚才说的唯识中的有些观点呢也提出了一个非常相似的道理。那么唯识中的有一部也可以说是一部经典，它叫做是心理观经。心理观经当中就说心染则过度染，心静则过度静，有这么一句话，这个意思我想很多人应该明白。关于这个问题呢就是当前的应该在美国时代和探索还有财富党相关的媒体当中非常强调的具有影响力的一个生物科学家叫做是罗伯特就是应该是罗伯特就是他叫做是他就写了一本书叫做生物重性论，好像我看到现在韩文当中写的是生物中心论，就是生物中心主义。那么这本书当中更特殊的特别的也讲到了我们现在的这个物质的这个世界呢，就是实际上是我们的性的这种观念而显现，或者说是我们性的这种力量呢，就是让这个呈现这个世界的道理就是讲得非常清楚。罗伯特·兰瑟的这本书的当中主要是用七个方面来就是讲我们的这个意识，也就是说我们怎么样就是生理或者是意识认识到物质的最根本都是我们的性。他用七个元素来讲的时候呢有一个讲到了说我们的意识是永恒的，一旦这个意识不存在的话呢，那么外面的所有的这些物质呢实际上是已经成了不确定的概率。这一点跟我们平时的很多现象呢完全是不同的。还有他这样的一个有一个道理他说我们宇宙的所有的这些规律结构包括它的一些理念以及常数呢全是为我们的心智做服务的。那这个跟达尔文的观点呢应该是不是相同的，
意思就是说，外面的所有的这个气世界和世界呢，实际上是为我们的心识一步一步的做服我的。那佛教当中也说是玩法有性造，其实性呈现外面的世界跟这样的说法似乎相同。希望你们有时间的时候，应该特别有必要，就是翻开这两本书来观察一下我们2500多年前。佛教当中讲玩法为性的道理似乎有些接近之处。这样的唯识宗的观点呢，佛教的中观宗最后剖析的时候，他所承认的一种心识存在呢，也需要剖析。那么最细微的心识也好，或者暂时我们一切玩法为性的这种心态呢，这种观察的时候其实也很容易。有一部《金刚经》叫做《金刚经》，这当中说的是过去性不可得，现在性不可得，未来性不可得。那么过去大家清楚，就过去的性已经灭完了，不可能有了，未来的性还没有产生，不可能有了。那很多人认为现在的性不可得，不可能没有吗？其实如果从两个事件和从它的本体等等去观察的时候呢，现在我们当下的心呢，也确实是不可得到的。那这样的话，外境也是不存在，心也不存在的话呢，那就是是不是什么都没有呢？其实在这个时候呢，中观就是讲得很好的。中观就是说，当我们真正去用观察的时候呢，什么都没有得到，什么都没有。但是什么都没有的情况下呢，在空当中，就是空心不离开的情况下呢，它也是无气的存在。这就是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的道理。也就是说，《楞严经》当中也讲了，一切万法最后确觉的时候，就有一种叫做泥须常，泥须常，泥须常是最小的一个微常。那么再接下的话就叫做空心，但在空心当中它可以现前色相的法，这是楞严经当中具足的一切都是空心，空心当中呢有现前为是色相，那么色相的问题是空心，但空心呢可以现前，就是这就是中观的教义。其实我们真正去观察的时候呢，不管是外面的任何物质，或者说内心的我们的精神，都是没有一个人经得起观察的。他最观察之后呢，都会抛弃成空性的。那这个空性是不是是有呢？空性也是不存在的。那不存在的，难道是一个真实的吗？也不是。所以在佛教的最高层次里面呢，就会讲到远离四边八极。原理四边法系是真实一切万事万物的真正的它的设想。什么时候我们已经证到了它的境界的时候呢？在佛教里面叫成就者或者是开悟者。到至今为止呢，应该是中观的这样的空性的道理呢，目前的世界上的很多科学家呢，也并没有就研究出一个非常好的结论，或者说是关于这方面的一些研究的成果和论点呢，也非常罕见的。但我认为呢，科学是毕竟是它是通过一种仪器和试验来观察外面物质的一种探索，而反过来说，从内心当中的真实的一些真悟的话呢，其实不需要科学的仪器，每一个人。应该你自己心静下来观察事物的本质到底是最合理的是什么？你觉得是有对吗？你觉得是无对吗？你觉得是非有非无是对吗？在这种智慧来观察的时候呢，其实并不是很难的。这一点呢，不需要有任何信仰。你用一种你自己的智慧去观察的时候，当我们真正在去执着和再去需求再去探讨的东西呢，到底是不是真的？如果不是真的话呢，说明我们的见解还存在着一些问题，还需要进步。
一切万法虽然是空性，但空性当中呢，因缘具足的时候呢，一切万法都可以现前。关于这一点是龙王菩萨，你现在有大概2000年吧，1世纪左右的一个叫龙母论师，在他的一个缘起藏文当中呢，有八种比喻的方式来说明过这个问题。卡顿马米梅隆，梅斯萨姆杰当的彭博元素就让彭博元可以做成。即使说他有念诵、冥祷、冥境，还有印章，还有呢破镜中字栓位还有什么就是身影当八种方式来讲到我们世间当中的因缘关系是没有前面的因也不能，但前面的因不可能也转移到后面去，常有的因当中也并没产生的，无因当中也并没产生的，这样因缘具足的时候呢，一切万法都是可以呈现的。这一点是沙门释迦牟尼佛应该说是独特的唯一的这个观点，这一点是非常有趣的。因为时间关系，这里面有非常深的道理，希望你们有因缘的时候应该多看这些。我们的世界是并不是常有的造物主产生的，也并不是无因当中产生的，也并不是因缘不符合而产生的，都是缘起因缘具足的时候产生。其实这就是非常重要的一环。下面，这是我简单的一个物质观的分析。下面我提两个希望，在座的各位同学呢，你们都是非常年轻，一个希望呢，希望要学会不断的学习。我总觉得任何一个人，无论是在学校里面，或者是工作岗位上，在家庭当中，对他自己今生来世有用的知识呢，千万不能放弃，要不断的学习，一直学到活到老，学到老，这就是我们每一个人需要的。一旦一个人不学习的时候呢，其实这个人死了和没有什么差别。因此，大家要学会。我最近问我们这里的人爱不爱学习，他们说很多人爱学习，这样非常有意义。还有一个希望呢，我们要学会面对痛苦，面对挫折，因为人生的这一个路呢，并不是很断直的，他会遇到很多的弯弯曲曲，也会遇到很多的坎坎坷坷。在这个时候呢，我们要学会应该自己如何的应对。我听说这里很多孩子，当他倒下去的时候，父母呢也不会去特意的去扶他，因为让他学会自己给自己自觉站起来。其实这是非常有趣的事情呢。我们每一个人应该不要所有的事情都是要靠别人来帮助我，靠别人来生活，应该是用自己有一种坚强的毅力和用一种独特的这个智慧，这样以后我们会在这个世界当中获得很快乐。还有一个，这里的很多人呢，看起来没有生活的压力，也没有非常艰难的强忍，也就是说竞争，应该说每个人过得非常的悠闲、自在、快乐，这是非常值得羡慕的。但是我们毕竟是人，人有生老死病，所以呢，从真正的轮回当中解脱也是非常有必要的。最后呢，我自己很喜欢的一句话，也就是说心理学家荣格的一句话呢，他是这样说的：若向外走的话呢，你会做梦的；若向内走的话呢，那么你会觉悟。所以我希望呢，我们在座的人，会懂到外面的物质世界的真相，更重要的，会懂到内在的精神世界的真相。谢谢大家。Thank you.